地掐的路径的趋势图可以看到，目前它的位置在台湾的鹅銮鼻的东南方的近海，大约不到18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也会比较快的速度持续向我们东方近海甚至东部的陆地逐渐接近，再持续向西北的移动，明天早上就已经来到台湾北部海面甚至浙江海面这个地方，强度也会进一步的减弱。随着它逐渐向北上的过程当中，它的云系可能会对整个东半部的陆地带来比较明显的雨势。因此，目前东半部地区雨势相对是比较明显的。目前在台湾这边东南方的海面这个地方，就有一个类似像在旋转的结构。这目前大概是这个热带性低压的位置所在的地方。它未来会持续向西北的方向移动。刚刚提到，预估在今天晚间的时候，进入台湾东边的陆地，可以看到台湾东侧这边有一大片的红色、黄色雷达回波相对比较明显的地方，代表雨势比较强的地方。它今天一整天都影响到整个东半部地区。北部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中部山区也会有零星降雨。这些雨势如果过了到中部地区的话，相对也是雨势会相对有一些下雨的机会。另外，在今天整个南部地区雨势相对也是有可能会比较明显一点点的。好，这请大家特别留意到的地方。因此，如果我们透过整个定量降水预报图，我们12小时来看，在今天白天的时候，因为随着热带性低气压逐渐向北移动的过程，在今天晚上8点的时候会来到台湾东方近海。这段时间，在整个东半部地区下雨情况是比较明显，尤其我们可以看到台东地区不排除有局部豪雨出现的机会。此外，在南部地区下雨的情况也有可能是会比较明显一点的，其他地区天气也是比较不稳定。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明天白天这段过程当中，因为随着热带性低气压从晚上8点移到明天早上8点，已经逐渐来到台湾北方近海，所以除了原本的东方这些地方，因为直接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它的影响之下，宜花的雨势还是比较明显之外，此外这时候西南风开始影响起来了，所以南部地区的下雨也还是要注意西南风带来的下雨的情况，还会持续到周六的清晨这段时间。所以我们看到今天晚上开始，明天白天甚至到周六这段时间，南部地区下雨情况也都会比较明显，这时候南部地区要注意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出现的机会。而在这段时间天气相对比较不稳定，容易会有短延时强降雨发生的情形，请大家特别留心的。整个天气下雨情况有可能比较缓和的时候，落到礼拜六白天之后，礼拜六白天之后到未来这一周天气逐渐转为比较偏西南风的影响，这时候可能就影响到比较偏南部陆地，可能还是有些雨势，有些局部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相较周六清晨之前，也就是今天到周六清晨这段时间，南部的雨比较大之后，周六之后的雨就开始在南部会相对的缓和下来一些，大概是这样的情形。